各位果果们，大家好！今天呢，哥哥的 PV 发布了。其实我在看 PV 的时候，我就已经觉得这个 PV 当中有非常多西南民族风的元素。然后我写了一篇帖子，这也是我为什么要录这个视频的原因。因为我这个帖子好像在小红书，好像老被人举报。我也是第一次遇见这种情况，因为平常我基本上是太懒，不怎么写分析这些东西的。但是为了保存下来跟大家的这些讨论，所以我决定录这个视频。但是由于我不擅长剪辑视频，只能采用这种讲公开课的方法来跟大家分享。那今天大家看 PV 的时候有没有这种感觉？第一个感觉，哇，哥哥好帅。第二个感觉，这个银饰，这个唢呐，这个并蒂莲怎么这么的眼熟？到第三遍的时候，你就会觉得不对，这肯定是自家人做的。没错，我所说的自家人是指我们西南少数民族的文化基因。那么今天我们不谈数字，不谈配段，只谈一件事，就是下一周的这个 PV 为什么让我们越看越有亲切的感觉？那么这些亲切的元素到底从哪来？我们先做一个简单的分类。我把 PV 里的元素分成4类：服饰、器物、仪式、叙事。那么我们先说服饰，大家可以看到这次果果们身上的衣服啊，它是有很多图案的，然后还有佩戴银饰。那么在西南民族文化的这个信仰里面，银饰它不仅仅是好看，还有一个功能就是驱邪避祟。银子在民间的信仰里面普遍会被认为是月亮的光，在黑暗里面可以引路护身。接下来我们再看看这张图片啊，这是贵州银饰展在防诊港展出的一个银饰啊，蝙蝠纹的银胸吊饰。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吊饰跟果果们身上的这个吊饰是很相似的，足可以证明这个服饰它是有参考西南少数民族的服饰的。我们再来看到云肩，很明显的果果们身上这里披了一个云肩哈，但是它又跟我们汉服里面的云肩稍微有一点点区别。在汉服里面云肩是很常见的，但是在西南少数民族的盛装当中，云肩它会被改造的更为繁复，经常会有银饰或者是刺绣去作为搭配来作为一个身份的象征。这里的云肩呢，可能做得更加的特别，让人一看就知道这个人他身份是不一样的，所以是强化了果果们在这个 PV 当中祭祀或者是圣者或者是与众不同的一个身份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就是瑶族的一个服饰云肩啊。那我们再来看哥哥的服饰啊，首先可以看到这个黑色的绑带，其实兄妹2个人手上都是有这种黑色的绑带的。为什么我们一看到黑色绑带就会想到少数民族呢？因为在西南少数民族的信仰当中，比如说苗族、壮族、彝族他们原始信仰当中，黑色和深蓝色的绑带或者是绑腿都象征着扎根于大地，在行走山路的时候不会受到鬼祟的侵扰。还有土家族也是有这样的文化的。再看到哥哥他这张图，很多果果可能看 PV 没有看的那么仔细，我们看这一张高清的壁纸就可以看到啊，哥哥他这里是有配饰的，就是他的头发上面是有点往后，有点像狼尾一样往后撇的，下面是一个长发，然后这里编了一个小辫子跟这种布带缠起来，这也是典型的西南地区少数民族的一种发型。再看到下面这张图啊，哥哥的这个肩甲和裸露的上身，很多果果觉得怎么是这样设计的，好像那种什么网游的风格，但其实它是有参考我们西南地区的傩戏文化的傩戏是西南地区一种很古老的仪式戏剧，就有些果果可能应该听说过傩面，就是那个很凶的面具。在傩戏里面演鬼王、演武士的人，他往往会穿坎肩、半披、半挂，甚至是裸露上身。为什么呢？因为傩戏的逻辑就是只有比鬼更凶才能把鬼赶走，一定要达到一个目的，就是让人看了比较害怕。典型的游戏当中出现傩戏元素的，好像近几年的就是原神当中的枭有符合傩戏文化，所以你看到这个坎肩你会觉得很相似。这里是有一个文献的参考的，这个图片它叫大傩图轴，是宋代的一个古画，描绘的是12位傩戏人物，他穿着西装衣服戴面具的场景。虽然不是坎肩的特写，但是大家可以看到右上角这些人物他基本上都会裸露出他的胸膛。那么这幅古画大家可以在我们的故宫博物馆网站查询到。我们再来看器物， PV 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道具， PV 也告诉我们了，叫什么名字呢？引魂铃。为什么叫引魂铃呢？因为在苗族、土家族的这种傩戏或者是丧葬的仪式当中，铃铛，尤其是铜铃，它是引路的关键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闭魔法扇，
这个是一位彝族的果果发给我的图片啊。毕魔和祭司他会通过摇铃引导亡魂跨越阴阳界回到主原地，就是对于他们西南少数民族的文化来讲，死亡并不是一件特别可怕的事情，它只是回到了主原地而已。我们再来看这个刀啊，这把刀，它的这个样式让我觉得感觉啊，很像这个刑场上面用的鬼头刀，刀头是很宽的。很宽方的，这是专门用来行刑的，又有点像那个清代的八卦刀。那么这把刀设计给哥哥，设计者想表达什么呢？就是这把刀既是用来守护的法器，因为在民间信仰当中啊，尤其是西南地区的民族信仰当中，大型的砍刀在藏族、羌族、彝族的土司卫队当中，一般是用来作为仪仗的法器，斩鬼驱邪用的。再加上汉族文化当中的鬼头刀，它也是用来行刑的，所以夏宇宙它作为鸣罗之主，它用这个作为武器，就是象征着它是生死边界的一个执行者，所以我觉得这个设计是很优秀的啊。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清代行刑的鬼头刀啊。我们再来看这个交杯酒啊，大家觉得一般情况下交杯酒都是婚嫁仪式嘛，洞房的时候洞房花烛夜喝这个交杯酒。但是在西南地区彝族和纳西族的这些文化里面啊，交杯酒它是盟誓用的，两个人喝了交杯酒就等于缔结了生死相依的契约。所以在 PV 里面，兄妹两个喝交杯酒啊，既有结婚的意思，按照汉族的这个想法来啊，就既有结婚的意思，也有什么？在西南文化里面，我们的命、我们的灵魂是绑在一起的。再来看第三个啊，仪式 PV 里面的音乐也特别的有意思。在45秒的时候，大家可以听到啊，这个人声合唱啊就开始出来了，人声合唱和唢呐就开始出来了，我们可以听到。临死前的妄语，不足为虑。这么快就又饿了，别急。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很明显的人声的多层的合唱。那我听到这个人声的合唱，我想到的是什么呢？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像什么呢？就是它有点融合了两种西南地区的传统音乐，一个是彝族毕魔它诵经的那种仪式感庄重，另外又有点融合了那种侗家大哥的多声部啊。这个是星穹铁道里面的，就是借鉴侗族大哥的一首 BGM。那么45秒当中，它出现了这个唢呐。唢呐在西南少数民族的丧葬仪式还有这种祭祖大典当中是非常核心的乐器，它不是吹着玩的，是通天达地的，把人的声音传到天上去，把亡魂引回来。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这个不良人的第4季，那么在不良人第4季当中，你会听到很多唢呐的音乐啊，唢呐的 BGM。 为什么呢？因为西南地区少数民族很多时候它会用到唢呐。好，我们再来看这个地方，到了1分50秒，按照旧俗，实现我最后的心愿，好吗？让那些邪魔恶鬼都不得出现在你面前。其实笛子它也是一种非常带有西南地区特色的乐器。大家可以玩游戏，你玩游戏或者是看一些动漫，你会看到很多经典的符号，比如说吹个笛子，蝎子啊、蛇啊什么的就出来了。因为笛子它在西南文化当中常常用来是干什么的？娱神、呼唤亡灵，是让神开心的，让神愿意帮忙的。那么笛子在这里的作用是什么？前面人声的合唱加上唢呐，表达的是我要开始战斗了，我要开始重大的仪式了。那么到这里它就开始抒情了，柔和，表达了情感的流淌。那么刚好这里就衬托出哥哥和果果们的感情戏了。我们再来看到这个莲花，这两个意象啊，并蒂莲和双生子这两个意象特别值得大家注意。为什么呢？因为并蒂莲它在中原文化当中是爱情的象征，夫妻恩爱永结同心嘛，经常和伶人李枝比翼鸟放在一起。那么元代乔吉他就在《金钱记》当中写道：有情有义双飞燕，无影无形并蒂莲。什么意思啊？并蒂莲他们是形影不离的。但是另一层含义啊，这里我打错字了，另一层含义大家可能
很少会记得它，就是手足情谊，并蒂莲，手足情谊。它可能没有那么广为人知，但是除了爱情，并蒂莲在古代也是有被用来形容过情同手足、感情深厚的。为什么是手足呢？因为并蒂莲一茎生两花，两朵花同根同源。好，这个同根同源这个词又出现了啊，同生共长，就像手足血脉一样相连。在古代的文献当中啊，清代的《红炼园戏曲作品后南科招赋》中有写到，向津门兄弟并蒂莲芳。这个意思就是并蒂用来形容兄弟手足同根同源、同生共长的意思。那么在西南的这个生死观里面啊，莲花包括在这一个佛教的文化当中，常常跟轮回啊、魂魄归处是有关系的。所以我想叠纸他把这个并蒂莲放在这里，就既是一种情感上的羁绊，又是一种生死羁绊，就再加上手足的情谊、爱情的情谊，非常的巧妙。那再加上双生子就更典型了。为什么？因为在彝族的创世史诗里面，就是这个梅葛嘛，它的叙事当中，双生子一般都是怎么样的呢？沟通天地，往来阴阳啊，不是普通人，是连接两个世界的媒介。那么在 PV 当中，我们很明显的看到兄妹二人，一个最后走向了暗处，一个走向了光明，就是走向了两个世界。哥哥也说替你守护好这个人间嘛。所以 PV 里面的兄妹关系，它不是简单的兄妹情，它是被文化设计过的。所以我们才看到了很多的元素，它们来自不同的民族，他们背后有一个共同的东西，就是看待世界的方式，他的生死观是什么样子的啊？不是地狱啊，不是阴曹地府，是祖界，是祖先迁徙的地方，是生者最终也要回去的故土，不是惩罚你的地方，是你回家的地方。所以这里的这个鸣罗之祖下宇宙，它相当于是一种守护祖灵的存在，就是有一种回家的温暖的感觉。而且西南少数民族文化当中认为人和灵界是可以沟通的。怎么沟通呢？通过仪式，铃铛是引路的，酒是盟誓的，大刀是斩邪的，唢呐是呼唤灵魂的，笛子是用来娱乐神明的，人的声音是可以通天的。所以你看 PV 里面每一个元素都可以在这样一种仪式观里面找到位置。设计者他并不是随便放几个中国风的元素，而是真真正正的有去参考西南地区的文化的。那么造型观，刚刚我们也说过了啊，下宇宙它的这个服饰裸露上身，展示肌肉线条，加上这个肩甲，其实这个造型就在跟你说我很强，我能守护我的妹妹。这个逻辑是跟傩戏的逻辑是一样的。所以我说这些，我其实觉得蝶子他这次的设计是真的很好，他并不是说简简单单去搞这些东西，是真的有所研究啊。你看 PV 里面那个交杯酒的镜头啊，交杯酒的镜头就是两个人喝下交杯酒，并不是普通的兄妹情，相当于是一种盟誓的仪式，信息量很大，就是文化力量，它不是一种装饰，是一种叙述。所以我为什么想做这个 PPT， 为什么想做这个分析帖，不是为了证明就下一周的 PV 多么有文化多么高级，而是因为我作为一个西南地区的人，西南的山水养育出了这些文化，我在我爱的人身上，相信很多西南地区的果果应该会有共同点啊，共同的观点啊，就这些文化它又滋养了我们和哥哥的爱情，让我们这些果果们更了解下宇宙这个人。所以这是一种很奇妙的缘分，我们在游戏里面遇见的其实是我们自己民族土地上的声音和色彩。所以如果各位果果你们也被 PV 里的服饰音乐打动了，不妨再去了解一下他们背后的故事，去听听真正的侗族大歌，去看看傩戏里面的面具，去翻翻彝族关于祖界的传说。愿我们都能在游戏之外看见更广阔的文化山河。那么最后我参考了比较多的文献啊，导致今天好像午饭和晚饭都吃的比较晚。我是一下班回来就急急忙忙的开始做这个 PPT 了，因为实在是比较匆忙，所以可能有很多口误或者是文献文字错误的地方，还希望大家看完这个视频能够海涵我的错误，也感谢各位网友和果果们提供的资料，谢谢大家。那我今天的讨论分享就到这里，希望大家喜欢我的分析。